你看嘛，都没开过的。你看我这里都有。没开过的。我这里都有，我开过的，你看，不需要你买。不要不要喝。家人们，那边有人在跳那个广场舞，我等他们跳完之后，他们刚刚很多人都说跳完那个广场舞就来这边买，然后我现在在等他们。小小刚刚就是一直在这里跟我说，你们猜他今天找我跟我说什么？来，咱们有1000位哥哥姐姐帅们，先把赞赞给他点起来好不好？我们先把赞赞点起来好吗，家人们？我们先把赞赞点起来好不好？你看都没人买，是你站在这里好不好？是你，我站在这里啊，你卖你的东西呗，我也没说你什么。没你说你要站在这里干什么呢？我想站在这里，站我在这里说事情。你说嘛，你有什么事情吗？我有事情。有事你就快点说。刚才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你那个是吗？你猜，家人们，你们猜他说的什么？你们猜都能猜得出来。来，我们把赞赞点起来，好不好？我们把赞赞先点到50万，可以吗？不是啊，阿梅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狠心啊？你们都是一个地方的。叫你放开王妃。是吗？是不是嘛？你们都是一个地方的。我们是一个地方的，但是他不听话，他一直。哪里不听话嘛？人家最近可听话了。可听话了，那这个你要跟王菲哥就听你的，你说了的话他肯定就那。不是王菲哥什么叫听我的，人家王菲哥是他最听你的了，什么都听你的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先别跟我说，他一点主见都没有，他就听你的。什么没主见？人家他没主见。欢迎加入阿梅直播间，我们把赞赞点起来好吗？我们先把赞赞点起来，家人们不能搬。你们猜小小过来是干什么的？是买洗发水的吗？来，好不好啊？不是，你把刚刚你说的话，来，你过来，你站过来。过来干什么？你过来嘛。我不过来，他们不，我不想看到他们说话。你不想看到他们，他们还不想看到你呢。我还不想看到他们呢。哎，人家我们都。不是很想看到你知道不？那我还不想看到他们呢。那你不想看到他们，那你可以走啊，你在这里干嘛？ 我不是有事情跟你说吗？对不对，他不想看到我们，对吧，家人们，他不想看到我们，那他可以走啊，是不是？你现在怎么这么得意洋洋的？我不是得意，我这是什么呢，家人们，我这是得意吗？现在你本性暴露了是不是？对，我本性暴露了，是因为我不想跟你天天跟你在一起，你真的是，对吧？嗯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是我本性暴露了，还是早就应该这么对他？你们觉得早就应该这么对他的话，你们觉得早就这么，我都不想说了。我又怎么你了吗？我让你没有折磨我，小小没有折磨我，家人们就是。来，你刚刚说的话你给家人们说一下。我说什么？我看我家人们怎么说。来，你说嘛。我为什么要给他们说？我就跟你说，我不跟他们说，看他们就烦，拿远一点。那他们跟我有拿远一点，他们是我家人，那你看到他们烦，那你看就烦。那你看到他们烦，那你看到我也烦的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啊，你看到 我跟你不是好朋友吗？我们不是好朋友，又不是好朋友了。我们早就不是好朋友了。那我们现在还一起去吃宵夜呢。那是你，那你怎么还跟我一起去吃呢？那是你想吃。哎，要买护肤品吗？什么？什么就没了？他看了就走了，对吧？他看了他就走，看了一会他又不走，看了一会儿。你卖你就好好卖嘛，你直播干什么嘛？人家都看你在这直播都不买了。什么直播都不买？明明就是你站在这里。我站在这里。你看你这个眼神，你们看他这个眼神，看着人家不是这样子的。你刚刚这样子啊？你刚刚不是这样子的。你。
他刚刚是这样子盯着人家，那这样子人家怎么可能会，对吧？他这样子盯着人家顾客，人家顾客肯定看了他这个眼神都不想在这里了，对不对？你别影响我这样子好不好？那你就让曲布回来上班呀。我都说了这个事情，我的意思你给王飞哥说一声嘛。那你给王飞哥说嘛。 我说就是因为我说他才不听了。你能不能好好的，你看那么多人在这里来来回回、那我不是好好跟你说你不听吗？一直在那儿。家人们，咱们一千哇都有三都有四千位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，咱们四千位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，我们把那个赞给他点到十万行不行？先点到十万嘛。哦，已经有十万了，点到那个五十万嘛，先把赞点到五十万。我们先把那个赞给他点到五十万行不行？你把糟了，那曲布在那儿当保安当得好好的是不是吗？也没有干什么。阿梅你给王飞哥说一下嘛，你给他说一声，让曲布再继续在那里工作。那你要给王飞哥说，你这个公司里面的事情，不是现在曲布走，不是我让曲布走 的是公司让他走的。我知道啊，我没说是你啊，我说让你跟王飞哥说一声，我说毕竟你们是同一个村子里面出来的，是不是？你就给。那我以前说，家人们，我以前有没有说过让曲布留下来？我有没有说过？我以前是不是给王飞哥说过让曲布好好在那里上班？我以前有没有说过？啊，那你就再说一次又怎么了吗？我以前是不是说过，家人们？你们以前看到我说过的人扣个一，我看一下，家人们。那你再说一次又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以前长嘴巴了，现在你看都说过以什么？我说以前你长了嘴巴，现在没长嘴巴了。现在是他一次次那样子，我怎么说嘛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个是王飞哥说了算，我说了怎么可能会算呢？啊，我没有说你说了就算，我让你给王飞哥说一声。不是，那我怎么说呢，家人们？我就给他，你就给他说，你说王飞哥，人家曲布其实也挺不容易的，这马上也要过年了，然后你就说让他再把这段时间给上，在这儿上班上一段时间嘛，到过年的时候再让他走嘛，让他也挣点钱，这样子回去过年。钱挣了就走了。钱挣了就走了是吧？你不要进来哟，小朋友不能进来哟。怎么样？这样子的话，我以后就不会来这儿打扰你了。你好好卖你的东西。你先走，你先走。这个我不走。你给王飞哥说嘛，你给王飞哥说。你就只用给他说这一句话就行了。来说不说，家人们，来你看，说不说，家人们？丑啊！说不说？来打给他看。你别动我手机。你管他们说什么，我在跟你说话。你的行不行？要不然的话，我以后天天来你这儿，天天来你这儿。你别闹，我跟你讲，这我摆好的，你别动，行不行？别动，行不行？你看你这弄的什么嘛？你看，那我给你丢了。你丢什么？这是我的。小小，行不行？我就让你说这一句话，那么困难吗？我们不是，你看我之前摆在下面就，现在你看这里好好的，有蚊虫。要不要晚上嘛？啊，要不要蚊香？蚊香也没用吧。蚊香，咬死它，那蚊子咬死它。你好好说话，有蚊香吗？有，我那五箱里面好像没有多少了。给我一个嘛，谢谢。哇，这个王飞哥的朋友他们在这里开了那个理发店，好好呀。他不准给你，你信不信？什么叫不准给我？我这蚊子太咬人了。家人们，那你穿个破裙子嘞。今天太阳那么大，有点热。你看你还不是穿着短裤，一会儿蚊子咬你，对不对？说不说？那么多人，那么多人，你这样说，那你不说以后你也别想在这儿摆摊，我天天来。你先走了好不好？我天天来。问你好好说话。谢谢。
谢谢啊。注意了，别他把。嗯，好的。啊，家人们，那姐姐把蚊香点在我下面了，太好了，现在没有蚊子了，太好了。说说的，你到底、啊？蚊子不乱吗？抖音那是。抖音，有5000人。哇、哦，你这流量也高、哦。你要不要上来看一下吗？不用吧。你过来嘛，过来，我给他们看一下。Hello。Hello， 这个是旁边李。这个应该不能露，这个不能露，小孩子不能露。小孩子的话，因为那个不能露，未成年不能露。这么久了哈，走了吗？问你的，对面就说。嗯，好的。你说不说的你？你看那那么多人，你这样子好尴尬哦。你看人家能不能？你说不说？你摔我东西干嘛？我生气了。说不说？不是你，你让我以后天天这样子，我把你东西全部给你扔了。不是，那你觉得卖不成？那你觉得你这样子，你觉得你这样子，你有什么好处呢？没有好处，我就要这样做。来，直播间有5000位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咱们把赞赞点到50万，行不行？赞赞点到50万，打电话给王菲。不说不说，你先过去。不，我说了，你答应我了，我就走。答应我了，我就走。你不答应我的话，我跟你说，王菲哥虽然昨天说我不能去他们公司，但我有的是办法。你有什么办法？这个就不劳你操心，我有的是办法。而且到时候你也别来求我，要是我你不答应的话，你觉得你这样子真的好吗？那就一句话的事情。怎么了？你不想，你就有那么不想人家娶不挣钱？你说之不是？你说之前我摆地摊不好，影响公司什么的。那现在你看，人家你们看家们这么好的桌子，别好意思说你这么好的条件，这样子你看产品放在这里也挺好的，对吧？你好意思说？那这样子已经不影响麻烦人家王菲哥，你真的太不要脸了！你真的是，王菲更没有事儿做的，一天到晚陪你搞这些过家家。你说我麻烦王菲哥，那你看你现在拿个曲布一直这样子，那人家王菲哥更烦。你这没还，这一句话的事情比这些什么给你搬桌子，这桌子还大你十的。你，佳美要不要说？不要怕他，告诉王菲哥，就是告诉王菲哥是吗？那你说你不说是不是？你不说我今天就在这儿不走了，你不答应我就在这儿不走了。我看哪儿有一个，绝对没有一个人买你的东西。那你在这里没事，你在，但你不要用那种眼神去看人家，好不好？我说了让你一个产品卖不出去。你站在这里我怎么卖得出去嘛？我就是让你一个产品卖不出去，而且我每天来，我每天就在这儿守着你。你几点钟来？你下午5点半下了班来，我也5点半来就来这儿。你要你确定你确定要一直站这儿是吧？我要是卖得出去怎么办？不可能让你卖出去，我说他们要买我都说不卖。那要是我直播间要买，你能跟他们说不卖吗？好搞笑啊你！那你在这儿做什么？反正我让你在这儿。家们，他怎么样我都不会告诉王菲哥啊，什么让曲布留下这些啊，曲布小小以后。如果说可以不认识的话，我都不认识。上车是吧？你信不信我直接让我家人们，家人们你们，他们都看好戏的，看我们家吵架的，你以为真关心？你以为跟你别说话了，在网上买挂车，先挂牙膏还是先不能说啊。等一下我如果可以的话我在这里摆嘛，我先问一下，最后再问一下他走不走，你到底走不走？我不走啊，怎么了？你确定要这样子是吧？我说了我以后每天5点半我来这守着你。你每天都来，那我每天都不摆了，我每天都开直播卖。那你就不摆了呗。 那反正我就是把这桌子又收回去呗，你就别摆了呗。王菲哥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王菲哥会来收桌子吗？可能吗？会不会？不可能。我
那你就卖呗，你卖呗，反正我让你在这儿一单就卖不出去，一单都卖不出去。你那个有人来了，你不要用那种眼神去看别人，好不好？怎么了嘛？不，你这样子把人就这样看，你还奇怪嘞？不是家人们，他这样子，那人家肯定要走，对不对？我哪这样子了？你才这样子，你长得就凶神恶煞，你。我这样子，我这样子，好好，我这样子，那你确定不走了是吧？我就不走。怎么了吗？你这样子我怎么摆吗？你说了让你这一句话的事情有那么困难吗？你非不说。家人们，我们就是不给王飞哥说，我们就是不要让直播来上班。那你不说呗，我给你都丢了，我看你挂车没法挂。什么挂车没法挂？你别丢。你不是要网上卖吗？我也让你不能讲。不能讲。全部给你拿去丢垃圾桶里面。别动，等一下我直接上车给你看。来，你过来。你别动我手机，我跟你讲，我要给王飞说的。哎，你说呗，我怕他呀，你以为？直接上车给你看，我其他的呢？我上屁一下。什么？我什么？我上什么？你看，你说不说？你看着啊。你说不说？再问你最后一次。我不说，我就要在网上卖。我你这里你不让我摆没事，但我就是、那你卖呗，我看你能卖多少，你卖呗。